到1600股民开讲，看一下汇率市场。今天台币一度重返32块7，中场升5.9分，收在32.802元的价位。好，回到盘面，请教解说老师，其实解说老师昨天就预告了，今天台北股市涨率还蛮高的。但是今天整理盘有个问题是轮动太快了，到底该怎么买在个股起涨之前？怎么有没有卡位的好方法呢？好，谢谢庭轩哦。首先，现在回复一下今天的台北股市哦，后来果然如同我所预期的，又涨回来了哈。那台北股市现在的行情呢的方向怎么看呢？我们直接看 K 棒哦。首先，各位可以看到，昨天破了5日均线，今天又站回5日均线，所以这个行情啊，其实在横盘整理。那横盘整理代表什么意思？即将就要表态了哈。那这个表态，它到底往上的几率大还是往下的几率大？我个人认为是往上的几率比较大，因为各位可以看到底下是 MACD 黄金交叉的状态，所以现阶段在等什么？等一根点火讯号的长红棒。只要这根点火讯号的长红棒出现的话，站上23500点，那台北股市就正式启动它的多方的一个攻势了哈。那当然在这之前，我们一定要先布局好股票，怎么样选股就很重要了。选股的逻辑我说了2个重点，抓好就可以了。哪2个重点呢？首先第一个，趋势一定要站在多方。怎么去判断一档股票趋势在多方？很简单，看一下 MACD 到底是否形成黄金交叉就可以了。所以基本上我在操作股票，我一定是都选择这个 MACD 黄金交叉的股票。那当然最好是买到标股。那标股怎么判断呢？一档标股我们要去思考为什么它会形成标股。当然就是有人不断的在买嘛，把股价拱上去嘛，它就自然就变成标股嘛。那当然有人大量在买进的时候，股价它本身的 K 棒是骗不了人的，它一定会形成一根长红棒。所以各位记得一个原则哈，当你看到一档股票它形成黄金 MACD 形成黄金交叉之后的第一根长红棒出现的时候，就是一个最佳进场的一个时间点。那只要把这2个条件结合在一起，就是我们所要的股票。但是我们没有必要一只去检查，因为第一个我们每天没有那么多时间，而且第二个每天9点就开盘，你要马上面临选择布局的问题，所以我们可以把这个问题交给 AI 人工智慧运算的方式，再搭配我们刚刚所说的2个技术分析的逻辑，就可以急速掌握到强势标股，然后底部起涨马上就可以进场哦。今天的节目非常重要，因为今天我要分享的3只股票有2只啊都10几块。那为什么10几块股票很重要？因为我相信全国的投资朋友，你正在看股民开讲的投资朋友已经有好几万人，那这些人里面可能有些人是小资族。如果你是小资族啊，今天这2只10几块股票，你一定要把它大要记下来，而且我认为是可以买进的，是一个好时间点。那我们就逐一来做分享哦。首先第一只股票，各位来看一下这一只叫台聚1304这一档股票呢，它的股价在20块以下，只有10几块哦，有效不？是不是？因为刚才买几块呢，一张1万多块，我相信就算是小股民了，甚至于你是大学生啊，满20岁以上的大学生啊，基本上都可以买进这一档股票，因为它一张只要1万多块。那这支股票为什么今天会推荐？来仔细看一下1月的时候。首先，这根长红棒是不是在 MACD 黄金交叉的时候出现？其实这根长红棒就是第一次点火讯号，然后你会发现，奇怪，点火之后怎么都一直没有动作。但是来到今天不一样了，今天又出现一根长红棒，这代表什么意思？从 MACD 黄金交叉到今天，总共出现了2次点火的讯号。请注意哦，2次点火的讯号啊，这代表说这一张股票即将要启动。所以现在在手头上还有点资金的投资朋友，其实我强烈的推荐可以买进这一支股票哦。那我们来看一下AI 怎么说。AI 其实在1月15号的时候，也就1月中旬的时候，那个时候还没过年的时候，它就出现了趋势翻多以及箭头向上讯号。那各位记不记得我说了，我在节目上会分享、会预告的股票，都是这种双确立讯号的股票，它是在同一天趋势翻多之外，而且又出现箭头向上的讯号。所以呢，这一支股票它其实翻多的时间点是11.2块，各位一张股票才11200块，实在是有够便宜的，而且涨幅没有很大，只有11%。所以如果说你喜欢长期投资买这种低价股的话，这一档股票我强烈的推荐。那当然这支股票我们也有事前的做预告，在什么时候预告？就是在1月15号预告啊。那为什么选择1月15号预告？因为它当天趋势翻多之外，又有一个箭头向上讯号，我们在第一时间就会跟大家预告。而且我说过了，我们现在的预告之后的股票，我们还会做一份研报。那个研报就是研究报告，我们会针对个股的这个基本面还有技术面做更精详的这个分析。好，所以投资朋友，如果你现阶段对我们的预告的股票有兴趣的话，就要赶紧加入我们 Line。像今天我们一样帮大家找出了2只股票。那刚刚庭娟中场的广告我看到，请跟大家分享一下。好，老师4点钟呢又公布了2次，今天才刚刚出现了趋势转多，而且出现2次确立讯号的股票，一档100多块，一档60几块股票。没有错，今天这2只股票，一只100多块，一只60几块，都已经出现了双讯号。而这双讯号的股票，为什么我会去选它？
那背后的理由跟原因是什么？我已经写好研究报告，包含基本面分析还有技术面分析。那这些资料、这些资讯，你只要现在扫描这个 QR code， 你不但可以看到这2只股票，你甚至还可以更深入的进一步去了解它的基本面分析，还有技术面分析。我已经做好这个研究报告，等各位来索取哦。所以这现在加赖真的好处真的很多哈，现在不用等节目结束，马上就可以直接加赖哈。再讲第2只股票，来各位，第2只股票这个叫亚光，之前有人一直在关注这一只股票，到底呢可不可以再继续买这一只股票3019的亚光？我个人认为这一只股票是可以买进的，有资金的哦。基本上它的股价大概是在200块左右。好，各位来看一下，为什么我说它可以买进？各位可以看到2月份的时候啊，基本上它又重新出现了黄金交叉。其实1月份的时候，亚光这档股票它是往下掉的，你有没有看到？虽然它之前涨了一大段，但是1月份的时候它回档修正之后，你有没有注意到它重新启动 MACD 黄金交叉的时候，这一根红 K 棒其实就可以直接进场买进了，因为它是一个点火讯号的红 K 棒。各位，你要记住一件事情，如果平常在整理，突然冒出一根红 K 棒，这种行情啊，后面都会涨上去。你会发现到很多股票都是这样。所以为什么我说一定要注意这种长红棒？因为长红棒就是有人啊，有特定人士大量买进的讯号哦。K 棒是骗不了人的，永远记住我这一句话就对了。那我们来看一下，在2月7号那一天，它除了趋势翻多之外，是不是有一个箭头向上讯号？而且我之所以会推荐这档股票，原因是它目前的涨幅不到10%，只有9.6%。那200块的股价到底贵还是便宜？我认为还是相对便宜。为什么？因为它才刚刚翻多而已，而且现在涨幅只有9.6%，所以这档股票我们在2月12号的时候，就赶紧在 Light 记事本里面有跟大家事前做预告。那今天13号，我们会特别拿出来讲。其实我们昨天就有预告亚光这一档股票，机器人概念股。那今天特别拿出来讲，是因为我希望大家都能够跟上脚步，并且能够真正的靠这只股票赚到钱。好，接下来再讲第3只股票，也是10几块的股票，叫做力积电6770的力积电。仔细看在1月份的时候，它有一段行情很飙很凶，对不对？各位飙了这么一大段，然后呢，来到2月份的时候，不知道为什么它好像跌了一段下来。那跌一段下来之后，这个地方到底是该卖出退场呢，还是要勇敢的进场呢？我的答案是勇敢进场。为什么？各位你看一下2月份它的 MACD 并没有因为它下跌的关系而变成死亡交叉，而且最重要是今天突然出现一根红 K 棒。我说过了，看到红 K 棒就是一个警讯。什么警讯？点火讯号的警讯。所以这一档股票其实它现在又出现了这根长红棒，它背后所代表的含义是什么？要重新点火，要重新再出发。各位，长红棒的意义就在于此。所以今天我特别拿这一档股票出来，就是要告诉大家，这个股票你只要是股民，你手头上只要有那么一点点的资金，不用多，就算是10万块的操盘资金了，你都可以买进这一档股票，因为它的股价一支不到20块一档这一只股票它的股价不到20块，也就是说它一档股票你买一张不到2万块，每个人都买得起。那当然我们看一下 AI 预告的时间点，分别是在1月20号先翻多，2月11号又出现箭头向上的讯号，它是跌下来之后出现翻多讯号，涨幅有没有很多？没有，只有13%而已。所以这一档股票我们在2月11号，我们往回看你就知道，2月11号那一天，不就是在这一天出现箭头的时候吗？所以出现箭头的时候，我们就会在第一时间赶紧跟大家做预告。除了预告之外，我再强调一遍现在我们所预告的每一只股票，我们所分享的每一只股票，我个人更用心的写了这个研究报告，包含技术面分析、基本面分析。你只要加入我 Light， 你都可以得到这些资讯，而且这些资讯是不需要你花钱的。因此，我一直强调，不要等节目结束之后才扫描 QR code， 现在就可以扫描扫描完毕之后，今天赶快去看一下我们今天所选出来2只股票，一只60几块，一只100多块。那除此之外，在我们 Light 里面还有很多重要的资讯我要逐一跟大家做一个说明首先，早上9点半我会提供一份大盘的技术分析研究报告。现在这份技术分析研究报告，我更深入的去给大家做这个研报。而这个研报内容里面，除了大盘的基本面分析跟技术面分析之外，还有国际重要的新闻以及局势的一个分析，我写的更详细大家都可以在早上可以看到这一份资料再来，到了下午3点半的时候，我说了，我们的这个股民开讲节目，因为时间很有限，所以我只能讲3只股票。但是我并没有提到任何实战的操作教学，所以我利用了一些时间，每天我会录制一个网络直播的教学影片，所教的都是实战的操作买卖技巧。这个买卖技巧当然包含买点跟卖点我都会详细的在我的直播节目当中跟大家做说明。所以这个直播节目是一个有教学意义的我相信全国的股民，你们最重视的是什么？应该是实战操作，因为钱不会平白无故从天上掉下来。
只有实战操作，你才有可能真正在股市里面赚到真正的钞票。所以这个直播教学影片，你一定要长期的追踪。那至于每天精选的底部起涨的个股，我再讲一遍哦，今天有2只股票已经出炉了，一只60几块，一只100多块。大家现在就可以看到，在哪里可以看得到嘞？在我的 Light 里面可以看得到这2只股票。如何加入我们 Light 有2个方式哦，来。首先，第一个方式，扫描 QR code， 很简单哦，拿出手机，现在对准这个 QR code 给它扫描一下，或者是透过第2个方式，来透过我们的 ID 直接去搜寻小老鼠 A957， 小老鼠 A957。当你找到杰帅的 Light 的时候，有一件更重要的事情要跟大家讲。如果你想要收看我今天的网络直播教学影片呢，当你加入 Light 的时候，唯一要做的一件事情就是按888 3个数字。各位，3个数字888按进去之后，我会在1秒钟的时间，把我今天的网络教学的影片连结传送到各位你们私人手机的 LINE 里面，你们完全不用花费任何的时间，也不用花费任何力气，只要按888输入进去之后，1秒钟就可以得到这个影片的连结。那另外一点更重要的是，在今天记事本里面有2只股票，不要再错过喽，一只60几块，一只100多块，都是刚刚出现双讯号的股票，大家可以在记事本里面看到。另外，人工智能的选股教学影片已经录制完成了，如果想要索取的好朋友，直接加 LINE 回复888，我会在1秒钟的时间内传送到各位私人手机的 LINE 里面，欢迎各位踊跃来加 LINE。我们是一家合法投顾免付费专线，0800370888，0800370888。本投顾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以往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